大王子，小时候本来说带大王子出去玩，然后给他买了这个小背带，没想到现在还能穿上。我们准备出去玩了，怕胖虎欺负他，然后给他关着又老可怜，准备给他带着一起。大王子平时穿衣服或者带什么他都不害怕，这样挺好。咱们去爬树好不好？我去给你带点罐头，带点奶，带点水，好吧？出发喽，我们出去玩喽！不跟丑爸爸在一起，好不好？出发了，我们已经在路上了。今天天气比较热，大王子啊，大王子啊，你是有点热不是？大王子的毛比较长，一会儿就到了啊，宝贝。这热得像狗一样。大王子啊，好好奇呀，特意给他带了一个很大的箱子，然后门开着他也不出来。一会儿咱们去找一棵最大的树爬一爬，好不好？走在半道上了，让大王子下来凉快凉快。大王子啊，大王子有点害怕。没事啊，宝贝。没事啊。哥哥陪着你呢。橘子地的地方吗？橘子地的地方是啥？他熟悉一会儿就知道玩了。大王子，你看看外面都有什么呀？哎，有车啊，还有风景，还有小蝴蝶，还有什么呀？一切充满好奇的样子。大王子啊，爬树啦，绳抓紧啊！哎，你爱爬树吗？他在想咋上去呢？这棵树很高的啊，就在这玩就行了啊，你可别上高处，好玩不？咱们家那个简直太低了，好玩不？哎，这舔舌头有点不安，现在才想明白，出来玩来了。这片人比较少，没事啊，这很安全。今天就是有点热，不过现在已经有阴凉了，这地方一会儿就好了。实在想给他这个背带解掉，但是我又怕他一激动跑了，让他爬吧，没事，绳抓好就行了。哎，大王子还要上去抓鸟吗？呵，上这么高了。好了，别让他再上了。哎，没事儿，他这个树枝是平的耶。大王子，你好棒啊！他还在往前。喵喵，他不会摔下来的。他喵，下来不？它树枝怎么啦？嗯，那个树枝挡上了。叫我看看。哎，刚才居然有人问我，这只小狗好漂亮呀，这小狗是什么品种呀？我当时无语了，这从哪儿？